央视播出共军演习画面，13号到17号，福建沿海又要实弹演习，距离金门只有71公里。不过，号称金门女战神的国民党立委陈玉珍却是这么看：我还好因为70几公里蛮远的，我对他的这种实弹射击演习，我没有觉得非常的紧张。OK， 我想因为可能现在时机比较敏感，大家还是应该处变不惊。中共研发自杀无人艇抢滩，引爆炸弹，再都是恫吓台湾。首当其冲的就是金门，绿营立委跟政论节目主持人都傻眼，陈玉珍也太淡定。有没有最后一句说，我身为金门的立委，但是你在我空中撒野，海域乱来，我就跟你没完没了。我好想要最后你做这个结论，这样子。金门人对这个看法讲不出来，就是讲不出来，因为我们都相信善意会带来更多善意，我们相信我们跟他这样。炮打到你家门口了，你还是不跟他讲中？中共就在金门旁边军演，多到意味浓厚。但陈玉珍不骂中共，坚信善意才能带来善意。同党的李博毅也忍不住笑了出来。如果照这种逻辑，你天天喊要打要杀，好，天天这个，那这样是不是天天来分化我们？这个国内这个团结心，是不是才应该被称为这个是中共的同路人呢？如果认为中国并吞台湾是无所谓的人，当然看不见这些主动的威胁，看不到国际社会的担忧，看不到我们国人的愤怒哈。我国国庆，蔡总统两岸演说释出善意，中共还是不断军演恐吓，甚至上演假台谍戏码。但陈玉珍坚持要善意交流，不谴责中国，难怪网友嘲讽，这样也叫金门女战神吗？三立新闻吴成斌、周宁 SNG 小组台报道。